Madra Sado Samaya Mano Balaya Madra Sado Deno Ba Deda Deto Me Bawa Subo Kaya Me Bawa Subo Kaya Anurada Me Bawa Sarva Sede Me Braya Zasava Karma Sosa Me Chata Shriya Guru Hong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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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rva Tata Gata Bajra Mame Manza Barze Bawa Mahasama Sado Da Parjing Aba Samden Gilu Kapso Da Dene Da Samden Mebeke Gyöntike Trashubwa Do Su Chinsung Dene Da Samden Yöbeke Yönde Da Shopsik Chibare Da Junjune Desung Do Kazangadu Do Des Chibare Chine Rabdon Tepal Hadong Nyomo Nabra Chubare Shi Chene Da sim shine rabdun den baas jidan shine la je dongam ge sim tsichik baas je ore dongam ge sim tsichik ben nala samde kondan ya jig tangu nyeba suba shiba nga batu kwa guwa batu yungu sari kuwe na le do ka la dene je dongam be sim tsichik baas se dene dongam be sim tsichik ba dene ya dene da junyu juke samde komu de gana dene simjung rabati ga sanga pa shine dene simjung tokchu yis tokbata java de namne chango de ga dege na ledo dene junyu juke samde je dene junyu juke samde ya bu chando debu jewe samde yis dene samde tangbu lege sare hamde tangbu gala tokbata java Jobata Javas, Tokcho Nis, Simjung Re, Toto Jobas, Zinships, Tobas, the Gala, the Sim Namdo Des, Rakbata Se, Jobas, the Gala, Namdo Sim Shiva, Shimu, Otis. Tatanea, Junior Josam de Kondo Gala, Tokcho Nis, Shini, Tobas Shini, Jobas Young, Joba. Dene samde tangbu nipas, samde nipe re, nipe kabla dene go, da tokcho nye shene sem, dene kawas, tokcho nye shene dene, kawa namgyo kawa damayi, dawa mayi wa, shene yakbu, sile o dekala dene, sem nala, kawege, sem kawege, dewa sumare. Dene asamde sumbe kala simbe tewas, dene sim shingdu shiwa ke dene ya chik dada simjung dhewe kune dene simbe tewas, dewara wama imba sim lushi da dipa shine dene samde shibe kala dhe kala tangyoks dene chik Sungkuran nampatan dawa, dene, cik tangyo cik, cita dawa yor, kah tunge mewe de, tunge de dawa ke dawa nane da, cik dawa singdu siwa cik, dene cik insare. Da, cik dembe samde yendu kala, dela cik nilu tokbe ke siap di yomare, cita sim siwa di yore. Wada dechene dene, Dende shene yakbu, che da shene di samde tangbu nyeba sumba shiba kharung re. Dende kharung ki shene yangdaba che yuena, dende di shila shane, dende sherab ki dende nilu, sem shindu shiva di ngane sherab ki nilu di chik taung do kalan, dende dena la dende taranshinja mandruba, ta kandoya mandruba. Dene nyomo batu zo rangshinke mandruba, shirab tege taung de kala dene, shine radon denpa lhatung kei, suwa lhabar tonne, jitengwe, da semle lhaba, lhatung ke dene, nyomo ba, da rangshinke mandruba, ngusundu taung de kala, nyomo nabarin jom sikawari. Oda dene shilanyi sundun dewege topki, dene nyomo meba, nyomo meba tobar jebe shidi, da, Shinege yöntere,
신에게 연대들 하동게 또야게 땡전에 근데 코알라 타투야 근데 답시 어려요 송한다 继续来讲六度婆罗蜜多当中的第五度禅定。在禅定这一品当中，我们上午稍微宣说了，如果缺乏禅定会有什么样子的过失，如果具足禅定又有什么样的功德。关于 具足功德这个部分，上午大致有提到一个部提到一些是停在接下来的段落呢，是要从《入菩萨行论》所讲的功德来说，具足禅定之慧观，必能摧伏诸烦恼。这边所讲的禅定，指的是极止，也就是非常殊胜的极止功德，能够开启圣观的功德，以极止非常好的极止的功夫，能够开启圣观的功德而摧伏烦恼。那此处所讲的极致，至少要达到所谓的欲界一心不乱的境界，也就是透过修九住心，一层一层上去，直到第九住，然后达到一心不乱之后，再往下修。再往下修的时候，粗大的寻思分别，就会慢慢的消磨。当然还是存在，也就是说粗大的心所。寻思找寻的寻思是事后的视察的事，那这个寻思两种心所呢，它都是属于次要的心，也就是心所的范围。那么从初禅开始，虽然还是带有寻思分别，那这个寻的心所是属于比较粗大的，然后四是相对比较极静的比较应为的心所。那这两个心所的状况到了色界初禅的时候仍然会在，只是它的稳定性已经心的稳定性已经很高了，所以进入初禅。那再来呢，到了二禅的时候仍然有寻思，可是这时候已经感受到一种非常强已经有一个喜悦感，这个喜悦感跟我们平常讲的欢喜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它是非常的愉悦的一种状况。然后再来呢，到了三禅境界的时候，是会得到一种非常快乐的感受，非常宁静而快乐的感受。此时并没有所谓的粗大的快乐，这种极为快乐跟我们平常所讲的粗大的那种一般的欢喜是不一样的，它是一种非常宁静非常放松的非常宽坦的乐的感受。到了四禅的时候仍然会有苦受，但是不会基本上还是受到还是感受到乐的，虽然它不离苦的范围，它不仍然会有苦，但是呢没有苦受，不好意思，是仍然会有痛苦，但是痛苦的感受已经不会再接受到了。那这个时候仍然是凡夫的禅定，仍然是凡夫的止，由于还是凡夫的止的缘故，所以他不能够以此为基础而获得了悟实相的功德，也就是说他还没有达到了悟实相的境界，他还没有进一步的修观，所以不能够了悟实相。那么以上说是说从过了欲界以后，到了色界的初禅乃至四禅之间的禅定的状态。那么如果说具有前面所讲的非常好的极止的功夫的话，就能够升起后面的圣观的功德。所以圣观的功德指的就是智慧的照见实相的功德，能够照见诸法没有自信，没有所谓的形色，没有颜色，然后烦恼也是无自信的，这样子的功德称为圣观。那圣观的意思呢，它的圣有一个意思是超圣，超越的意思，超越世间，胜过世间，所以称为圣。那观呢是照见，直接照见烦恼的本性。那这样子的功德称为圣观的功德，它必须要以极止作为前提才能够升起的。所以我们也有了极止作为所依，才能够了悟圣观的实相功德。那么这个是因此我们会说
修禅定，它本身是能够让人从轮回当中解脱出来的方便。好的，我读起来的呢，다 劳动的，农活生产巴拉么多要嘛的，出入目的巴拉，三点다 공주要的，다다三点시다，숨이지지무시，我到这里边呢，长城边的，懂吧？三家，啥숨이지지무시接送了啥空，这里给的。고토야그뉴바야래예나야되네고조저거다나저군다그다된짐바되되거나되네딜라때는똥유독배시라도요말해다똥유독배시라때나보상계배수다똥바속보상계그때캐네뭔가좀막손실바지차대어래刚刚提到止观当中的后者圣观，如此的功德唯有在佛法当中才能够承办的。止的功德并不是佛法所独有，比方说刚刚所讲的、所解释的四种无色界的禅天，四种色界的禅天，还有更进一步的无色界的四处，这些功德都是世间的。其他外道也能够承办的，比方说数论派的祖师淡黄仙人，据说他就是已经证得了，就是后来他的禅定功夫已经达到了，无色界的四处了，所以他修外道法仍然能够达到，无色界的境界。他不是这个，不是这种禅定，并不是佛教所独有的。但是这些外道的修行者，他们仍然不能够突破世间的禅定的原因，主要是在于。他们仍然执着一个自我，这个假名安利的施舍的自我是他们所执着没有放下来的，因为抓着自我而去做禅修，所以最终仍然没办法突破，没办法了悟诸法性空的道理。所以诸法性空的道理唯有透过佛教所讲的圣观的修持才能够认识的，因此我们说圣观可以说是佛教独有的禅修。他等这个三点也不远了，等呢，这些工作学问那些，这个的，那这苏州就热起来了，等呢，先马查吧，那个看是呢，那个先个电话等于七八都跑不查呢，我等这个把这提了等呢，等呢，等他东西都被写了去，现在写了送到这个先，那不是下午就看了，等。고외의샘제리두의샘제요삼아드는요모바다요모바들라대배동해다사님에게와주여바지무슨도통도안하드니니주사님에게와주보지게토버레스동해니지니보지니주주보게토바다다된대의샘대약보지요도안하드니샘제그때때다친보다제년도年头给对接就吧，软件给对接就吧，长久什么对接就吧，对接说说说，老多特别困难的呢，甚至都得打起不透透过来，是动作三点给原地来算的。具足如此，圆满具足如此的禅定的话，就能够像上午所说的，对于外在的五妙欲、色身香味触等一切法，不会产生贪着，而能够，安住在内在的殊胜的安乐当中，如此一来，有了这样的禅定，就能够进一步的了悟诸法的实相，也就是自性空的道理。这个就是所谓的止跟观的双运，透过止观双运的修法，能够直接的对六道当中受着轮回苦的众生，因为他们有烦恼，所以受到苦的逼迫，我们就会直接的对他产生不可思议的强烈悲心，既有了悟诸法实相性空的智慧，又有对众生不可思议的无尽悲心，所以我们说这样子的行者，他的内心相续具足了空性大悲藏，空悲双运的功德如此在内心当中升起，升起此心的话，那么就会有广大饶益众生的事业，按照应当以身闻
声闻圣而得度的方式来对而度化的众生，应当以圆觉圣的方式而度化的众生，应当以菩萨圣的方式来度化的众生，按照他们各自的根基依乐的差别来饶益有情众生，这个事业就会广大的。교회는연산받다다오스다삼등기오드카레스나샘코란시네남도그쪼바다남도남도레남도탐지시와스고다시와스남도탐지랍도시웨시네기랑신데네샘낭도나칠마이바낭도데네개와라세지도내바샘요와메바세지도내바들라데네三天就我也送到，所以前面就讲了总结记当中的功德过失 与思维，再来要讲体性差别及性相当中的体性，就它的本质。如此的禅定，它本质是什么呢？怎么样定义它呢？应该这样子说，能够使分别念最为止息。是它的一个面向。所谓的极止的极是极尽止息的意思，使分别念能够极为调伏，极为止息，这是它的一个层面。第二个呢，是心不外求，而能够向内不动的专一的安住于善，安住于内在，这个也是禅定它的另外一个体系。他天天给心内去让心心难度，那开发自己个开发了自己都那边心的看的是透过的是哪，那心那么多给这把他开发出过的也算提起完了，提没得别错，这个什么的没得别说，这个是难免的，那么多个烟的怕烟呀呀就妈妈就。别人说不得的的心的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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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다디외바데가르스나제송아른디앙남이빵바드네외바스외바데가르스나루두질레외바샘남돌레외바스외바남바니스오다디던데주주노소네르단샘네외바이남브리양와미종티스루두질레파달레데두질기샹와도마송샘데네남도기샹와도마송데네文巴生的头部的耶稣。所以我们现在所讲的对禅定的定义，主要是从极止什么他这个角度来说的。那前面定义的禅定的体性，指的就是止的体性，它能够安住于不受妄念分别给干扰的内在专一的向善的境界，这个是机制它的本质。那么要达到这样子的本质，首先必须要要达到这样的本质，就要离开分别念的细论干扰，种种的杂乱的分别念必须完全的远离了，才能够安住在寂静的状态当中。所以既然要远离分别细论的话，就必须要去除唯品，要去除对他不利的条件，分心事物。我们的心很容易分心，很容易散乱涣散，比方说常常随着过去念而转，常常随着策划未来的未来念而转，常常随着当下念而转，常常心一下子在这个地方，一下子在那个地方，总是在散乱的状况之下分心着。那为了要让自己不分心，首先要先截断分心事物的牵缠，那截断分心事物的牵缠，我们就称它叫做寂静，或者叫做就称它叫做寂静的状态。那要达到如此寂静的状态呢，需要有两方面的功夫。我们说身不受琐事的牵缠，心不受分别念的牵缠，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达到寂静。
那在这本论当中所谓的琐事，他把它翻译成尘嚣也可以了。那么下面就引了入菩萨行论里面所说的身心俱寂静，妄念不生起，也就是当我们的身不被种种的琐事尘嚣给干扰牵缠，内心不被分别念给带着走的时候，就能够处在一种寂静的状态之下。那这两者都是要做到的。他们那边要我送我都，你这要我现在就当开吃不了哇？啊，电就讲了，但女子生个的，或者女子生的卡热死，女子个青年，女子个旧，哦，女子个的呢？俺就给年把子的卡里卡里好了是呢，俺就是给旧的，俺嘛就是个青年的，啊，等等，啊，他不但穷嘛是，所说给南面是好的，啊，南面的苦了的，苦了等你，他南面就苦了在，等你就弄龙去，大吃不也不，等等拿了等呢，什么烟送我得了的，烟我得了都就。下面就要讲什么叫做尘嚣琐事，讲得非常的好，我们对于这些道理情况要有充分的认识，这是非常必要的。下面就分析了什么叫做琐事，它的性相，它的法相是什么，然后琐事的成因是什么，然后它有什么样的过失，诸如此类的主题。首先先讲它的法相，什么叫做琐事呢？下面就说了，因为像是妻女儿子女还有家庭眷属财富受用，因为这些事情而导致心的分心状态，那个状态就称为是琐事。他等这个生命样化的，他就这个青年间的，他等等就这个就开始是呢，就这个就的生命了差别착바세노로스주노롱주라착바착바땀년라라속바착바착바도도니뉴주기교리근데게뉴주기도니뉴주기빵투구야말이스뉴주기나라세목다니이행태가왔다再来如此的分心状态，这种心是怎么样升起的呢？它的因是什么？它的升起成因主要就是贪欲，贪着着前面所讲的这些事情，贪着钱财受用，贪着自己的家人眷属，贪着民生享受这些事情，我们对它产生贪着，不能够放下，就会导致涣散，所以贪着是它的起因。女子给的那个的生牛毛被小王都送完很多干了，但你把卡里要的是呢，等于你把的绿鸡马当把的是的，绿鸡没给我要的，等这个绿鸡没给我杀呀的，等于我给马当把是，等于我给他的没给我一直叫的，可是我从那些对的对的，等于。이기미가숨마담바와다텐데게제뇽모베루데네게미가와다다마다사야다가나시나다이드세데네뇽모바차와제여자시다데모슈차와직된베담기경거바데네직된베데네남스나제랑드셰라메바라소바데다데네두기라녜바스데데두기라녜바스네뇨몽베두기라니아바스고레얘네제밤에와라담바밤에바빼차샤나아창망구동수나라스니대고밤에차차리로와얘네거강조마조지르데밤에와라담바신스아텐데지저도가나데니신내다하동다톱톱야고겁나야요마레어디서와레如果我们有了前面的琐事牵缠，因为贪心而导致分心的状态，也就是自己内会有什么样的后患呢？后患就包括了自己的心被烦恼给宰制。在下面的《劝发增上益乐经》里面就讲了，有这么一个校正，就是说我们如果
心会散乱，被琐事牵缠的话，就会被烦恼给宰制，就会有种种失去约束的情况，包括身的不约束，不约束自身的话，就会造下三种身的不善业等的恶行。然后语的不约束，指的就是会造成语言方面的四种不善业。意的不约束，就是会造下心意的三种不善业。所以这是造下十不善业道，成为身与意的三种不约束。另外呢，是我们因为贪着或者因为分心涣散的缘故，我们会导致自己的烦恼炽盛，贪嗔痴会非常的强烈的。还有呢，如果随着琐事所转而分心的话，就容易遭到世间讥嫌。所以世间讥嫌就是会发生很多称赞自己然后毁谤他人的这些言论会发生的。再来呢，是魔怨得变。魔怨得变的这个魔呢，主要指的是烦恼，就是说自己会被烦恼给占上风的意思。再来是常行善意，如果说心很容易涣散，困于琐事当中的话，你可能就很放逸。比方说喝酒喝多了就容易酒醉，酒醉了就可能做出很多放荡的事情出来。诸如前面所讲的，如果身与意不约束，烦恼炽盛，然后世间讥嫌，常行放逸的话，那么止观的功德是升不起来的，这个就是最主要的过患了。对呢，大家就是说的居住呢了，那话心情也了差劲呢，养大你了过年提不死，心情了差不多年把这个的呢，和心情差些有的让给什么了，对呢，但呢。天都讲了，第一个牛毛被消化都送呢，对呢，三天没，三天也过没，我都讲了，对呢，养大个短泥路，东北人了说不，对呢，东土通通个马的是，养大人了，过年贴贴起来的，冬天说短毛冬都讲了，都烤完了，他个马的送下来。就像是《入菩萨论》里面说的，与有情生贪，则遮障真性，主要指的是凡是众生他的心如果是一个贪求的心的话，就会被烦恼给左右，被烦恼左右的话，就会缺乏禅定极止的功夫。如果没有禅定极止的功夫的话，则不会升起了悟诸法实相空性的智慧。如果不能升起如此智慧的话，就不可能从轮回当中解脱出来。那遮障真性的意思指的就是不得正悟的智慧，不得空性的智慧，那就没办法获得解脱了。我到读前呢，等等，他现在啦，恰我的高了，他让给南面的科学啊，都做了恰我这个的呢，工作七八十岁九了，然后呀七八十岁九了，等等这个就来偏头要买的送过来，可完拿了，等等等等，均均的速度啊。대장다들미지라다장때도민주로배지르타리좋아자스이거같다차세유심진수라라소펜토토마레랑게콘돌라펜야다와저토토고마레디인도간라다저코르웨기니메데통데겨데가통데데네제네웬발라데네아제바수주지올타리노바샤네데네상대야콩버레스다야那个几个进来，他的几个就是都是乱帮小，这送过要买的，但俺就是去俺个的呢，抢救什么障碍？等呢，男些呢，俺抢救什么了？但把痛的讲了，等俺甚至他们就团结起，啥不得了？老去搞来送来。所以，我们应该要想，假使今天贪恋众生。比方说贪恋自己的眷属仆人等等自己所拥有的这些，那不管是贪恋者自己还是所贪恋的对象，其实我们都是凡夫，凡夫彼此没办法做到真实的饶益了，你也利益不了他，他也无法真正的利益你，彼此是无法产生真实利益的。就像是经典所说的，贪不能利我，我亦难利彼，贪欲造余业，长久成空过。我们这些如同孩子一般的凡夫，没办法真正的帮助到对方。比方说你是作为贪欲的
发起者，你是你的心是贪欲的发起者，然后你的对象也是凡夫，这两方面都是如同孩子一般的凡夫，所以你想要帮助他也没办法真正的帮助，他也想要帮助你也没办法成为真正的饶益。我们见到轮回当中就具有这样子的过失，所以就应该要把这些轮回凡夫，就要跟这些轮回凡夫保持一定的距离，不要太贪恋他们了。当我们说跟这些凡夫保持距离的时候，是不是说放弃这些人呢？不是这个意思，而是你应该想着，我暂时先跟他们保持距离，好好的修菩提心，将来我升起菩提心的功德的时候，一定要以这个功德来饶益对方。用这种想法来跟他们保持距离是有必要的。好的，多谢你的呢。啊，现在来差不多的，今天的都三百钱的呢。那你吧。就努力就当，当年大动作了，等等啊，差不个，但第二代呀，就努力就搞嘛的是个嘛的，当年的搞某个是搞嘛的是个嘛的，那东北中国三杰都查下呢，三杰来给他下药嘛的，是吧？哦，那的都是了，差不帮是第二代，第两个第二代呀，差不多俺就是。就那龙就伢叫阿妈的，当年那阿妈的是的是啊的啊，这某个话是的，跟着干嘛的啊？对了，吃叫阿妈的是的，听都讲，但得送多啊。伢的特别操起的，扛得多啊，对面都是。那就那龙就打起不要吧？对了，先吃不吃？哦，当年那打起不要吧？对了，先吃是的，吃不得这边，这个啊，让给就那龙就等多。松土马的，哦，当年的等到松土马的，搞完之后等到要马的，我就送了。以上讲的就是不要对这个世间人产生贪恋。接下来呢，讲的是不要贪恋财富、受用跟名声。当我们说不用贪恋它的时候，不是不要这些东西，不是说完全不能够沾财富受用，不要沾名声，不是这个意思的。比方说我等本师释迦牟尼佛他成就以后，他的名声也没办法被阻止，他就是这样子发展的，不是说不要这些东西，而是平常我们在讲不要贪着财富受用跟名声，重点在于不要贪着不要去贪它，它可以有，但是不应该贪它。就像《入菩萨行论》里面所说的，财物及美欲所招之后果，芸芸之众生谁能预测焉？就是我们在受用财富、享受名声的时候，不要贪着它。原因是因为它不可能永远都保存得住的，你不可能永远保住你的财富、你的享受，不可能永远保住你的名声等到你跟他们分手的时候他们要何去何从，谁也没办法预料的。哦，听就讲了，差那单的就送多啊，伢舅舅呢，看到看了差就把抬到抬动，动就多，动一年多就些档次，等，公司外就那龙就，等呢当年的但的呢，提到新疆的差不些那地界，看了差就把，对，差不少全部有呢，等呢，抬档抬外个，抬档抬动，抬档抬外公的动就多，等呢，然后动也忙过。用药的，这几个人是可是呢，他心情了差不多，这个同事心情同事就这么的差呢，对呢，让个什么了没得哇，他这卡松啊的，同事了拿上这么的中国了说过去呢，对呢，这什么差不多第一个忘给对呢，是没得哇，中间没有中国人，大概那些军统龙就拉过来说吧的，当年的。买不了，吃完了，说不动作了，那东西没不进过来是。现在东西都快要买了，现在东西绝对没线呢，这呢东西绝对怕崩呢，这呢现在芒果都多得吃土嘞，哦，这呢军统龙就大全部用过来，当年的全部用过来送我的。所以。就像是《入菩萨行论》里面所讲的，贪着于名利，恋战难割舍，一旦乎成空，其苦亦何深？就是说，当我们今天心对
名声、财富、受用产生贪着的时候，因为你心已经卡在那上面了，已经贪住它了，所以有朝一日突然这些东西没了，离你而去的时候，会给你带来的那种空虚还有不悦的感觉是非常强烈的。比方说我们有非常喜欢钱财，非常喜欢享受，希望得到利润，希望别人给自己赞美，有拥有好的评价跟美誉，但不想要这些东不想要与他们相反的这些负面事物。可是你已经非常投入其中了，如果有一天这些东西都完全不在了，那你一定会深受其苦的。所以仔细想一想，根本的祸害这个主因痛苦的主因还是你的贪心所以应该要放下的是对这些东西的贪恋恋战。而且呢，他说如果你放下这样的恋战的话，其实将来你会得到更多的财富，能够得到更多的名闻利养的，这是比较划算的。他的那个就这个经验就这个就这个就这个这个痛呢，他的那外边那外边去了就是没事那外边去了那个都什么的那外边那个呢当不我把是那公办了，公办了就不那个的是公办下的，那么就按照公办干事了，他干的这个了，这个都干的他这个公办是名大官了，那我呢这公办是的，中来当大这个啥家，等呢，没了说不听这个，因为我没这个，这了等呢，公办是个多啊。熊东阿就是车子了哇，我等那子了，长大时候嘞，长大得了，等恐怕是个人数，我等那子了，他那个人数啊嘞。讲了琐事的法相，然后他的成因，还有他的过失之后，就提到要排除琐事的牵缠，而待在宁静处。但是待在宁静处的这个意思是什么呢？通常那个宁静处我们有时候称它叫做兰若。那这个兰若有时候它被当成是寺院的同义词啊。所以很多人一听到兰若或者寂静处的时候，就想到的是佛堂啊，想到了大雄宝殿诸如此类的。实际上它指的是一个离开人就是人世喧嚣，不会被人干扰的地方，大概就是至少要离开这个500个人的身长那么样子的一段路在过去来讲的话大概叫做四华里啊，差不多是这个样子。那反正是要离闹区有一段距离的地方，那个才能够算是寂静处。他的地来多啊，我被亲你我被亲你的他的空洞所谓就是得到的台湾得到卡卡松的那边清一些。但是第一节目的那人家就不那外边的那边的就是在外边的清一就这哦得哭人得出路啊。那是。刚刚讲了讲到极静的时候，我们要先讲极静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极静主要就是远离喧嚣的那个状态。在怎么样达到寂静呢？就是在这样子远离喧嚣的宁静处，要独自一人待着。独自一人的那个状态呢，就成了承办寂静的因。他外面给原点的看的的看的看的是呢，当我做起来哒，口外给讲的痛呢，但呢现在他们这牛毛不打。但是这段这位来过呢，同学把他们把这边的同学的呢，他其他同学的这边的他不啦，抢救小组先接，是吧？上下各方托把的这边的抢救先打，先接个团队啦。但是那外边了台北呢，但是有的忙不着的是，看这要是呢，上街那么了，人工那么就超多叫我当，他看那些的呢，这外边给他。原来的痛就心里是的，差不多干了都哭完了，一种结巴当，就得吃结当，摘哇，就哇当，
以上说了极尽处的法相，它的成因之后呢，来讲，它的功德。如果一直极尽处，待在极尽处的话，会有什么功德呢？当你待在极尽处的时候，你会见到轮回的过失，你会晓得众生在轮回当中造种种业，会感种种苦，所以应该要想方设法的使众生从轮回苦当中解脱出来。为了要使他们获得解脱，使他们能够成就无上的安乐究竟菩提，所以我也应当发起菩提心，智取正觉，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会出现非常多的功德的。一直进出的时候会产生什么样的功德呢？包括首先思维这些道理能够成为最殊胜对诸佛菩萨的诚事奉献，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因为一直极尽处，所以你会见到轮回的过失而心生出离心。再来第三个，当你一直极尽处的时候，你会断除世间八法的牵缠。再来呢，一直极尽处不会让自己的烦恼增上。再来呢，一直极尽处可以迅速的升起等持三摩地的境界。哦，那你问不能说个，那可把清楚做的卡的是呢？定义就来解的嘞，当这个读书给他，因为他是怕太难，对吧？听到讲了的呢，等到各方面就做定义用都教我呀，等到定义就不得来送我了，中到中间到了，卡崩了，大多外形拿出万把几十，收入大部大多你们就是，所以这个人就不，那人不蛮多，定义超脱不了。定个字，但是控制松个，定个字，现在大气不要把这大字都让给去了，偷偷不来松。再来就是，如果能够常常的修，常常的依止极尽处的话，它最主要的功德就是能够升起三摩地的禅定境界，这是它最主要的一个功德。那这样子的功德呢，就像是三摩地王经里面所说的，如果能够常常的依止极尽处，远离琐事的牵缠的话，如此很快的就能够升起三摩地的禅定境界的。他都前呢，等等，我当第六节等到七郎座等参这个蹲大日子，下马苏米西在搞这偷偷这人骨的话，就空家说的话了，宋代的都是。罗陀那娘娘接个嘞，也不要嘞是，是吧？他等等罗陀讲了，但这个你们这个你什么些阿卓卡在罗陀那都请，等等，六档是六档阿档，什么档大家去过嘞也算嘞，六个等等这个少接罢了少吧，等等这个等就过马过完了少吧，等等。就马吉本来把所得的这个呢，绿，看这外边台湾很多种嘛都是，等呢，比如说大西的，等这等呢，人的古马拉索巴人过来要的是，都是几百来下上过来是，等呢，哪个国呢这个青竹拉索巴的，哦，等这梅兰国沃达索巴，等这个这个是哪个国呢下个嘞，罗杰索呢等呢。就瑞大给修复了说吧，天天当七八名都上了当。我那个国呢，就牛毛嘛，就在学堂了说吧，天天，见呢，等瑞大，甚至同桌当，就把那些同桌呀，人工太贵了的，他都就把那些，说天天给的呢，什么大些钱呢？那另外一瞬间，国呢牛毛被向往东放松啊，那外边的代表过去吧，就上当过来也算了。所以在这样了解了极尽处的功德之后，也许将来比方说某一周里面可以挪出个三四天的时间到宁静处，不管是一天还是到四天都好了，就是到宁静处去做禅修，
这时候应该要好好的观察自己内心的身口意的状况，比方说想一下自己都已经来到宁静处了，如果身体仍然去造不善业，比方说杀生啊、偷盗、不逾矩这些事情，我还这样子做的话，那我跟住在山林里面的这些豺狼虎豹就没什么差别了，他们也会做这些凶猛的事情。然后呢，自己要想一想，如果我到了这个极境处还在说一些恶口啊，或者是语言的不善业的话，那我跟在这边啊、鸣叫的鸟也就没什么差别了，他们也会鸣叫的。然后如果我的心到了极境处还是一样非常的纷乱，还是在造不善业的话，那我待在极境处就像是那些野兽啊，那些鹿待在森林里面也是没有什么太大差别了。所以我们在待在极境处的时候，也是要观察自己身口意是否落入啊三门不善的状态，如此来医治极境处是有必要的。他读者念念读者，他什么大呢？啊，你们把他的钱到。对这些东西我也差多需要的啊，就大动作现在给现在带把也我托把这边了，当过牛毛这个的把修修当过个热送下来，就当对这修桥啊，对这修桥这些呢让个留了差不差不的呢，但可是我就尽尽的轻松啊，托马八百人吧，托马八百人吧的让个落叶他的落叶아저샤야주변에잡아내실업층실업층이그도죠루번남자채찰라깡겸봐깡겸봐도다채지들은인부채지반이되는딱봐지수들은인부매봐지다로와루들라샤야게인부가인부가야면도상바지어때는루미두바콤바스때는루들때는샤다차다루바다근데그런식으로해도선바지는학과도교류나시지를선바도서오늘늘차세차약의인부가야면도선바지늘착배인부됐다도착배인부도서공부를해송하래所以当我们一直进出在实践佛法的时候，最主要当然还是要反观自心呢，你要看一下自己的烦恼，哪一方面的烦恼特别炽盛，就针对那个烦恼先做对治，看是贪欲、嗔心、愚痴、我慢、嫉妒哪一个部分比较强烈，就针对它先做调伏。因为我们要成本好的止的功夫，就多就应当要减少我们的烦恼，要让它获得压伏跟对治。就像那在压伏烦恼或者是对治烦恼方面，首先第一个是能够对治贪欲的是观不净观，就像是入菩萨行论里面所说的，我们看着自己所珍爱的身体，你所贪恋的这个身体到底哪个地方是自我呢，哪个地方是实有的呢，到底是毛发指甲或者是皮肤呢，如果是皮肤还是在皮肤底下的肌肉，肌肉当中的骨骼呢，骨骼里面又有骨髓，哪个部分是真实的精华所在呢，是你所贪爱的那个自我到底存在在身上的哪一个部分呢，它依附于何处呢，如此层层剖析自己的身体来做观察，这样子做不净观，就是透过观察去分解自己的身体成为各个组织和器官，包括了自己的血液啊、肌肉，特别是骨头，去观察自己的骨锁，它到底哪个地方是有可爱的地方，哪个地方是真正值得我们去贪恋的精华，如此做观想，能够对治我们内心的贪欲。我读前的他，难道我们就问了多啊？你就把拉面面啊来给瑞吉个三十桶啊六百一来吃吧，点起了点下顺着叫我买把桶水吧。哦的，你就把个啊打啊拉面面啊来点的，嗯，就调查个业务，嗯啊给瑞，那是顺着他们这给瑞个那些都桶的放了点的，调查的帮土啊的是六百一来吃吧的，这个这个养大不也买了块了。如果一来这边的，你们这边你不上就好多些，下不来。
这种观想方式就像是在《路宗论》里面曾经说过的，一个瑜伽士他懂得依照着上师所传授的口诀来对治贪心，观一切三界的众生都像是骨锁，都像是白骨一般。这个方法当然不是说他正观一切众生都是骨白骨，而是说用这个方法来对治自己内心的贪欲。所以要在我的事实的个律师要在我的把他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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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律좀 왔다 보면 맨날 왔다 보면 란시를 먼저 가야면 또 삼바다 로 샤고 가래. 以上观自己身体的每一个部分进行正理的剖析，其实它就是符合我们在讲四念住的禅修当中的身念住。而再来呢，受念住是第二个，受念住是从感受的每一个方面去观想，去剖析看哪个部分是真正的受，从外在来看，从内在来看，从乐受来看，从苦受来看，从不苦不乐的平等受来看，到底哪个才是受的受感受它的精华到底何在呢？我等等，叔叔养的我，我现在马儿大，准备准备养的，谢谢我，准备下去了的。刚刚原本在讲到的，原本在藏文里面，就是 Kinner Mushi 用了另外一个，就是四正勤的这个词，不过不是那个东西。四样都是不写的，对的。九十样都是不，九十样都是不，二百九十样都是不，八百样都，九百样都是不，我提的卡对的。大家等于的，当下就呢，长把功夫的意思，到长把卡子那都光了七百的卡子也给，让给马勒的呢，讲把空吧。我的天呢是讲呢，甚至他们这让给他，甚在外有些，干啥子水那样，提了让给讲把台湾团队给讲把搞的，这个多，他提甚提，甚至提几部门也罢，那甚至他们讲了认真呢，甚至他们这台湾队把的。동해면도바래있을때는저리주기심지탐지샤로높장초주기심지탐지라다또제장바공부를했을때쉽게가정강조가정공부치바대제알아再来跟正啊，刚刚 Kinner Mushi 他所讲的是口误的部分，是他讲成四无碍解，不过反正他后来更正了。那再来就是对治嗔恚，那在前面讲的是对治贪欲，运用白骨观或者是不净观。再来呢是对治贪欲是观，对治嗔恚运用的方法是慈心观。慈心观的下手处主要是自己身边最亲爱的对象，比方说自己的母亲，对他升起慈爱心、爱怜心。然后如果能够这样子升起以后，就是心里面想，是不是只要关怀他一人就好呢？并不是如此的，应该要把这样子的慈爱心往外扩张，愿所有众生都能够获得安乐，包括了四面八方乃至于上下加起来总共十方的一切众生，都尽你自己可能非常仔细的、非常细微的去从方方面面来观对他们的慈爱。다들은뜨무셔지는뜬들곰소다테레뜨무기념보뜬들스탠젠다와중와스테레다들어서뜨무서저도도직직도진짜번에쪽진되는데이쪽진이직그래삼백잡아이쪽서래삼백잡아어디들렀더니뜨무시거래들어뜬들곰그래서너가따도따마이삼바지나도도직주유삼바지와어댄데게제바디다풍부한집어소질로따뜻따뜻했던마리바사다테레다마리바디반쪼바르제발라최템제
찍을 땜바 땜질 대화 중화 그거나 코랑 그 내야라 신기 로봇 그거를 신기 로봇면 라네 두야 말해 그래서 그때 뒤지대거나 뜨는 라마토 찍어야 말 탐지 찍을 찍 땜바 땡장 야 뒤쳐들 저 찍을 찍 땜샤 라마토 봐 재미도 소득거나 또 고쳐도 저 기모다고 멜랑다고 시토야 답시 열에 송아래 第三个是对治愚痴的烦恼，运用的方式是缘起观，就是观一切事物是缘起而生，彼此相依的。什么叫做愚痴呢？就是笼统的当成一个独立的独立自主的个体，这种观念就叫愚痴。比方说我眼前的这个桌子，你就觉得这个桌子就是一张桌子，它就是一个，然后呢，它就是桌子，这个想法。这种执着心我们称它叫做愚昧，就叫愚痴，或者是对于自我的执着，认为我就是我，我就是一个整体，我就是可以独立实存的能够成立的东西。那实际上我们的身体是由五蕴合合而成的，我们称它叫做五蕴的坏聚，就会坏灭的集合体，它只是这个样子，可是我们硬是要把这样的集合体当成是一个整体，可以成立的整体，这种心就叫做愚痴心。那这样子的愚痴心如何对治呢？最主要的对治方式就是观一切法是缘起而生。缘起而生的意思就是彼此互相关待，彼此互相依存才能够成立的。既然所有法都是彼此依存才能够成立的话，那么就表示在轮回当中要成立某件事情，某件事情要能够发生或者是能够存在，它不能够不假借其他的外在条件，它不可能独自的以自立的方式而存在，它一定要依附于其他的条件，彼此条件本身彼此交互作用，彼此构筑，才能够产生轮回当中的现象的。没有一个法是能够独立实存的，它自己一个人它自己一个事物，自己一个法就不需要靠另外的条件就能够独自的存在于世间，这样子的法是不存在的。当我们心能够这样子经由分析以后确定这一点，那么这种观想对于我们抉择一切法是如梦似幻是非常好的方便，也是让我们心入于法的一种羞耻。是他的少女长官到来送到那三家有送一本的给我看戏给少女长官第十遍电竞的话就我写手刚给电竞的话就我写把第去写手刚给确实把这三件线索送你啊，可是呢，十六讲不是呢，热心人，热人，热的看着大规模性格了啊，性格就过来，性格得了，杀戮追写的什么唱过来，这段代表过呢，杀分是打过来，但这个等待了等呢等呢，热心的结果来。天天心天样的呢，可就这个嘛样，见这个嘛样，忙不就错得不得了的呢？热心的这个用过好人，哦，他的热心的看着看着，大闺蜜听到他这个业务线索呢，可确信个嘞，什么啊？这个是呢，确他们这可能那个确的他们这两个人的都确他们这大，第一良心，第二带来忙得吧。这个就了蛋白蛋白的话就往上面忙到个可能让这个做法这样没法先把这的呢去过那个牺牲把给用这蛋白的先给我的送了那这些说呢当我呢的确先把的的确先是的话他本来就给我了的人得不得话就没给我的人得不懂哎不大这个说现在的呢用这个不大的现在那这个确信的确的信用的话呢他三界生的看着是主观的对了的呢三界生的看着是三界的面第二些你路动过你的看着一面对呢去过东印生的看着一面的三界生的地心格的也算了大关于缘起观就像是本论引道感经的校正说了诸比丘若能了知此道感
则能了知缘起性，若了知缘起性，则能知法，若能知法，则能知佛。那这个譬喻，这个开示是怎么样的？他首先讲到了道感，这个道感指的是，实际上就是指稻米了。就是当你看到稻米的时候，你应该想，怎么会有这个稻米呢？哦，它是种植出来的。那要种植稻米，必须有什么呢？必须要有田地，所以你必须要先有稻田。在稻田之上，你还需要什么呢？需要有水分，要有肥料，要有热度，要有温要有湿度，这些东西都有了以后，你还缺一个条件，就是要播种，你必须要有种子，所以它需要很多的因缘凑在一起，种种的条件都符合了，才会有你眼前所生出来的稻穗稻谷。所以它是不是单一的因跟单一的缘就能够组成这个法呢？并不是这样的，它是由众缘和合的，很多的因跟很多的缘全部凑在一起，才会有眼前的这个稻谷。所以善加了知这个稻感或者这个稻谷的道，它的出现的道理，就会知法。佛陀说这样会就会晓得法。什么叫做知法呢？原因是因为他知道缘起，他晓得这一切轮回跟涅槃的万事万物，自性都不离这个原理原则，就是不离缘起而生互相依存的这个原则，所有的事物都是彼此关待、彼此依存的原理原则。当你晓得这一点，就称为通达因果、通达缘起。由于通达因果、通达缘起，所以能够通达真实的法。比方说，当你晓得这些缘起的道理的时候，你就真正确定了造不善业。不善业为因，就会感得痛苦的果；造善业以此为因，就会感得快乐的果。这是真实不虚的。然后对于每一个面向，你都能够如此的旁征博引的去了解、去认识，不断的晓得每一个法都如是，每一个法都如是。那你也会晓得哦，那什么叫做佛呢？佛是怎么样承办果位的呢？他又是具足什么样的功德呢？哦，他原来是具足了悟一切实相的功德。那什么叫做一切实相呢？什么叫做空呢？这些道理都可以在了悟缘起之后，逐渐的能够体会得到。所以叫做若能知法，则能知佛。他等着得了，等着等着啊，可乐等着龙中，娘带个等着龙多斯，我等着多。他提着，他提着干了，他等着拿了。那三界送小人，叫龙大，地月边地中，地界边地界，是吧？他地月边地中是的，本来，按照他老百爷有的讲了，原有的是，原有的讲了 yes， 是吧？要不有的讲了，都不是，都不有的讲了，要不是，可是可都是，这都是尊重，这了这个都是明大把的是。地界边地界边地界是讲了，牛毛界边来界，来到牛毛了的呢，的呢，这不同一种是吧？这不同一的，看你界边是呢，来到牛毛的种下来是，我他的，这了这都是的吧。所以最重要的是要了解缘起。那么下面又说了，缘起可以分为两个部分，一个是轮回的这一类，另外一个是涅槃的这一类啊。首先呢，这个轮回这一类称为顺生缘起，然后呢，另外一个呢，涅槃那一类叫做逆生缘起环灭门啊。第一个呢是顺次门，第二个叫环灭门啊。反正一个是跟轮回的成因相关的，一个是成就涅槃相关的。那这当中要怎么样理解呢？就按照经中所讲的。那佛说诸比丘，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首先是此有故彼有，有了这个才有那个的意思。那举例来说，因为有左边所以有右边，因为有右边所以有左边，这两者是相对的，它相对同时存在。有了这一边才会有那一边的。同样的，善跟恶也是如此，因为有了好所以有坏，因为有了坏所以有好，这两者是相对的，是相对存在的，对立存在的，所以称为此有故彼有，有了这一边才会有那一边。然后再来呢是此生故彼生，这个指的是前后的因果关系。比方说，因为有烦恼，所以才造业，
因为有所以叫做此生故彼生。那因为有业力跟烦恼的缘故，所以导致痛苦，这也是此生故彼生。那反过来说，如果今天要灭除痛苦，就必须要晓得痛苦成因是来自业跟烦恼啊。所以呢，痛苦来自业跟烦恼，是由果知道因的。哦，大家来了，中年的当马就写就讲了啊，看什么的忘掉了呢？东看不来是，东看不拿来呀？今年一月人，最近的这些来接吧，公安来接吧，俺接是不的呢？俺接来是，俺接忘掉钱呢？我到天天钱呢？对呢？天天来中年马写吧也呢？对呢？当不？写着了毛笔，马里巴现在就中华的是，但马里巴得了，等于去年东半年的泥路，马里巴马通呗，马里巴的，等于春节天的，但马里巴呢，马歇别的马里巴是第二的，等于第一个等于马里巴了，等于等于牛毛把种的，等于第一个等于Marikba duchis, led duchiba, simjung of Jumachi, what the Jumares, what the Mas, Roa. 接下来讲缘起当中的十二缘起。那十二缘起如果从三界的角度来讲，它是针对欲界而说的。那从欲界当中四种出生的状态，所谓的化身出生、湿身出生、卵身出生跟胎身出生，这四种身的状态当中，它是属于胎身，从胎身的角度来解释缘起的。那我们先来看这个十二缘起当中，它是指十二个部分。那这十二个部分呢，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是无明。无明指的是对于一切所知法的无明。那它有几个层面了啊？比方说对于诸法实相性空的不知情，不知道他的这个道理，对他的无知，这也是无明。还有对于因果法、因果的规律，无知，这也是无明。还有对于缘起性的规律，无知也是无明。那么无明再来会什么样呢？再来会产生行。无明的下一支是行，就是会产生作用。那这个作用呢，指的就是有为的作用，包括了五十一心所。这些心所的作用呢，就会展开。他现在给等于读解给读来，那么那说不读解这边读解的，他上面下设的什么下个嘞？等于什么的，他来给忘住呢？等于来了等于马云阿多人生吃了中了，马云阿多人生吃完这个，等于人把心都这等等。人把心都的呢，他的第二人，明心对白的呢，明宿死，明道宿死，宿的他的，买俺都差别宿的这，得了明得了，的呢，他的第二人，瀑布，瀑布，当部，他们写的嘞，他的当部宿者的呢，说完都是都是那么些吧，得了明死的。明数是差不多的，明的数定义的呀，七步呀，差不多差不多讲了的呢。这些数是，每个 number 是吧？哪个 number 是吧？哪个 number 是吧？这哪个 number 是吧？哪个 number 是吧？这 number 是吧？六个 number 是吧？一个 number 是吧？是，那么些多的代表可能，因为这些数是，我都下不来，也算了。所以由无明而产生行，行的意思是有为的聚合，有为法的聚合。那这个聚合呢，要有个聚合的依附的对象，这依附的对象指的就是心，所以进一步的就产生心。然后这样子的心呢，它就会造，它就会出现业的运作。由于业的运作，所以会产生入胎的结果。我们是从胎生来说，就进入母胎，由业力的经由业力而进入母胎，就是心经由业力而产进入母胎之后，会形成明色。明色的明指的是五蕴当中的后面的四个，就是受想行识。
排除了第一个色以外的剩下四个，我们称它叫做名，所以名色合起来就是五蕴。那再来呢，名色之后呢，就是生六处，就下一个阶段发展出来的是六处，或者称为六入。那这个六入呢，指的就是六识，眼耳鼻舌身意，这六识就会开始增长。我打的那图片呢，等于啊，每个 number 写吧，这，等于每个网播这，啊，他那些等于啊，那哇那这绿叶的等于等于雨苏打铁罗雷加去的的这边呢等于啊，有了那的雷波轻松啊，啊雷波轻的等于雷波等于雷波打等我，等我但是姐姐。Tukse, kiji tukshukula teni yuut dita tre hundu kala yuula rekba sungare. Teni kiji tukda rekba tukse dadu chakware. 下一个六入发展出来以后，就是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跟意识发展出来以后，再来就会有六根，就是有我们的眼根、耳根、鼻根、舌根、身根跟意根这些感官会，能够接纳外境。当他接纳的外境是什么呢？就是色声香味触法，这是五欲境界。当我们的眼识经由眼根而见色法，那同样耳识经耳根而听到声音，当这样子的作用发生的时候，我们说是根还有就是感觉器官跟那个外境产生接触，我们说这个叫做触。是，也就是说，感官去接纳了外境，称为触。当娱乐这边热巴的了，等于错话用过了，错话电话动的当用送去，有移动完了错话电话，移动没有完了错话动的，等于移动我没有，看也没把错话当用去。当移动我个错话的来往就讲了错话的了。错话的了，高啊！等你错话的了，等你啊，先吧。哦，好吧，都先吧。啊，错话的样的样都用这个逻辑问的个了，得了三八十个人，有了三百三八十。等三百有了七百个三百的用的个了，但三百的得到台湾没有几那么多的呢，没通话。这样的样子龙泉就给没动吧的七十多段段年吧的呢四百斤的两百斯。但得了两百的都是大红的刚了怕好不是大就刚了这个下巴的先把这个下个多啊下个的段段口血糖也是的。因为刚了这三零年什么的三百的两百年三百的下巴节下巴得了的呢血糖结构啥的，啊，这个是扩张肝脏这个里头讲了，吃不油的了，肝脏这里头讲了血糖结构啥的，哦，他的别的现在呢药嘛的，就是送过送下，我的来这个的叫做什么药，我当多吃了哇，我的两把，这就讲了，他当讲做马里巴当，等于多加点血糖意思。And the Mayan Alto Jukdukan at the Yostwa, Selenig Samchars, what did they hurry? That the Tundunya one, a young Siba gave a lead and Lutanga, the Yijukun, Langbatin, Milebet, any Lebetin, Sibas, that and they gave Selenia Latinetin, less sunny, land number Naso, which is Sawat, Sibasigor, Eswanda, that is Sorwa, Seba, Leba.是吧查松啊所以前面讲到了当我们的感官接触外境的时候产生触这个叫做触由于触会接下来呢就有感受这个称为下一支就是受受呢就分为三种受一个是乐意的受就是乐受一个是不愿意的受，就苦受；再来是呢不苦不乐的受，叫做舍受，有这三种。愿意的受指的就是称合心意的东西，称合心意的事物，让你感觉到乐这样子的
感受是乐受。再来呢，与此相反的，不称你心意的事情，你觉得不愿意的事，就是苦受。再来第三个，就是对你来说，他也你没有称不称心意的问题，就是平等的，就是不苦不乐的感受。那这三种感受发展下去，会有一种下一个东西叫做爱，也就是说，因为产生了乐受，所以你会想要反复的再拥有那样子的乐受，因为你感觉到对他欢喜，乃至于对他单着，所以你希望反复的拥有这样子的乐。那这个爱呢，实际上是一种爱着，那它是属于贪欲的一个部分。另外呢，因为爱，所以下面有一个是希望不要分离，不要离开这种爱，不要离开这种乐受，也就是说，不要遇到与他矛盾的、与他不合的事物，而导致失去这种乐受。你希望再再的得到这种乐受，所以就有了取的动机，来自于不想要离开这种乐受。那个前面的爱呢，只是想要去获得这个乐受，然后取呢是希望不要离开这种乐受。那乍看之下，这个取好像是贪爱的一种，它是属于贪欲的一种。可是仔细想一想的话，它是属于嗔心的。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常常说爱取爱取，这两个层面呢，实际上是从爱是相应于贪，取是相应于嗔来讲的。在其他的经典当中倒是没有明说，不过护主今天颂功特别强调这一点。爱是因为你想要获得这个乐受，再次获得这个乐受，所以它是属于贪欲的。那取呢，是因为不要离开这个乐受，所以对于离开乐受这点要感到反感，因为离开乐受不是你要的，所以你产生反感，它是不愿意的事情，你不想要离开它，所以想要去取它。因此取是相应于嗔的，这一点是值得我们深思的。其他论点并没有这样写，可是今天颂功特别讲了爱取相对的是贪跟嗔。这就是为什么他也会护主也会讲到，当入胎的时候，我们的无明心、我们的贪跟嗔会以爱取而结合入胎，结合爱取入胎就是相应于贪跟嗔而入胎的意思。有了爱取之后，就会透过身与意的种种的业而产生了有，有就是生命的形成的意思，就因为有了爱取，然后加上身与意三门造作的业，就会形成生命的状态。다들이세배같은데다레스버때세배레스하셔버때레때껴와가르쳐서또내뿜뿜가됐다줘버려뿜뿜가줘버렸는데껴버려다껴버쳐때네세배진짜때네껴와시죠다껴네원도줘봐껴네때네야다야보고중중껴네야패운거어들라때네뿜뿜패와다때네배워지때내배는때민바들라개바생서다경고차한거를민바니개바당시다경고차한데가는직반에치워때때내시도거를다도저는가서거라도걸었다거완되지그거도삼다때내시도도가르치고서는치워니몽배몽배스다치워때가서하고그야말몽배생활도주변도원발신지잡았더니저거랑게교노론주네네데남미상황났더니바신지잡았다잡았더니남미용수동안에양해때남미상황양해제소수신의양해제어떤들은동화심동화스그래소화를양해를중에서도마와는맹아스더니근데양해를다동일했더니다깨장했더니저두개했더니몽골자그래로와중국맹아도저두개중화된맹아스그래서대일남바르셰바나이소던덴베덴베메토와도뇽원을통해다디남식소가미그나와나나남바르셰바류대제바다냠도좀네다파주께저셰리제네랑기동해다신기동해서다다시도가동해도도상마로서메대와용화들은동해서그래서이라제바당댐베이지동해니이메대와서들라댄다들라동해디랑게이를소차네여바인도가라
이드니 아 들라 이 메타와스그레스 오다 도전에 어 고안나다 아또 소콘로 그래 예송하라 다 대인도 가나 대대 제한 대다고라 소바 뇽모바 카이 바다다니 초바드니 셈 메데와 셈 초도 와들라 초바스 그레스 엘로 디치 교나바 由于爱取而产生生命形态 这个生命形态的产生，我们称它叫做有。 那因为有这个阶段， 所以五蕴逐渐的就完整的形成了。 五蕴完整形成之后， 就会生出来， 所以就生这个枝。 出生以后， 这个胎儿会逐渐的成长， 会逐渐的茁壮， 它的五官， 它的身体 都会慢慢的成熟。 等到它成熟以后， 我们就说开始迈向衰老。 老了以后呢，就会迈向坏灭的指的就是死亡。我们就应该去这样子去思维，从无名到老死中间的这个过程是这样子的，然后一生又一生不断的循环，所以称为轮回。要这样子想的。那再来呢，就是面对死亡的时候，我们因为愚痴，所以呢会贪恋身旁的事物，然后会内心感到忧苦，这个都是烦恼的。 烦恼交错，或者烦恼导致我们内心混乱的状况，它的根源来自于无明，来自于愚痴。因为我们愚痴的缘故，所以我们会贪恋自己今生的财务受用，自己的亲属，自己亲密的友人，然后他们也在我们的身旁，悲哭啊，嚎叫啊，然后自己当事人要临终者自己呢，也是非常的郁郁寡欢，非常的忧苦，因为即将要面临死亡了，自己也发出忧苦的嚎叫的声音。这些情况都代表着，因为烦恼而导致内心的混乱。那么这个时候，因为我们的五识仍然会作用，但是它的作用呢，是依附于身体而产生。 不愉快的经验，包括了我们的耳识啊，我们的眼识啊，都会让我们觉得不舒服的感觉，所以是苦受。内心当然更是不开心的，因为即将要面临死亡了。那临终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的。因为烦恼的缘故，内心非常的混乱，非常的忧苦。我们在轮回当中的事情，轮回当中的恶性循环，其实无非就是如此的。 Rāṅsāṅkhyate kādhu chukurē sāna sāṅkhyate ki nyendu ki lā sōpa tūndu kyuñdi pā kyuñdi chē dāmbā sō Nāne āupē sāṅkhyate mābhīp Tī pārta nā rāṅsāṅkhyate yungurē sā umā sāvāshirā nā yōrē Kādhu chukurē sāna tā rāṅsāṅkhyate lā jitā kēkīn sā tā lūpī yō mārē sōngārē Tā kōng ngārātini chūyāla tuyāsāṁ dāchāmbu chāyabhaya dhī tōpki sēmla rāñshīn līngyati yōrēs. Dī līngyati yōrēs dā dādi dēsūngā nāshīn gā dāmbu mī sāma sēm, mī shīndu yōrēs, mī sēm tūdhū yōrēs. Sēm tūpati kāne chūngdō sāṁ tāngu dō kāna dīni yī mātā wāla chūngā rēs. Yī mātā dūngi ね、秘めてはちゃうわけです。で、どげ、まさな、どげでてね、だてね、ちゅわれです。だ、しんげてね、なげてとんでてね、で、めがとばれちゅわれです。めがとばてかねちゅわれすな、でね、だ、しんじ、ちゃばげてね、なげせみよそとま、げなげれちゅわれです。 양해도 간에 중화서는 치월에 중화다. 공도 다 째지고 하래. 치월에 중도스. 치월에서 가려래도 쓰네. 그러면 개발에 중화해 봐. 개발에 간에 중화서는 깨월에 중화래. 야, 깨월에서 간에 될 거나. 너 시바 셀링이 그는 수요답네. 레나 만나서 사시다. 시바를 중화시나. 시바 램바. Lemba te seba, seba te tsorwa, tsorwa te dene tanda rekba, rekba te kichwa,
계제대 간에 조선은 민수를 중화 민수도 간에 조선은 남시를 중화 남시대 두지를 중화 두지대 간에 조선은 마리벌을 중화 야 어 토사 때 마리벌에도 상품 챙겨가래서 다 마리벌도 빠시자도 마리벌은 다시 가야 조민도 지금 내려오죠 떠온다 가더니 아 Lungjungti ta dus chongrawa ta tene ya zai chongde kala marikpa de rashi kaya chongme do marikpa ta chena kala ya tashi chade matupa de kala marikpa de rashi meba chongde kala tene duchi namshi mekso de sangma tene ko gyunche ne tabwe ke gyunche wane shi chongme tene rangsa ye ke tashombe de kutu togwe are esong are有一种圣者叫做声闻，也叫啊，也叫做独觉，也叫圆觉。那他们怎么出生的呢？怎么会有这些圣者呢？这个在中观里面有提到，佛入灭之后，声闻圣的教法也就逐渐的这法脉会断绝，啊，完全会到完全没有这样的法脉的一天会来，这样的一天会来临。那在这一佛的教法已经灭绝了，下一位未来佛也还没有出世之间，会有圆觉圣者证得果位的。那这些圣者他们没有老师，可是因为凭借着往昔的前世的文思的力量，所以他与生俱来的智慧让他能够推敲，能够推敲缘起性，所以他们借由观十二缘起而获得圣果。他先看到了刚刚所讲的众生内心混乱的状况，看到那些哀嚎、那些不开心的事情，然后他就想了，为什么这么混乱？这么混乱是来自于内心的不愉快，内心不愉快来自于是何处呢？来自于苦受，来自于痛苦。这个痛苦又怎么来的呢？痛苦来自于这个王者，他看到的是这个刚刚所讲临终景象。来自于王者他周边的这些人们的痛苦，王者的痛苦来自于周边人的痛苦。那周边人为什么会痛苦？他会想到哦，因为周边的人对他有贪爱，贪爱导致了这些忧苦。那这个忧苦是什么样的忧苦？怎么会有这样子的忧苦？这个忧苦是来自于当事人即将死亡。那这个人为什么会死呢？因为他老了。他为什么会老呢？因为他出生了，出生了就会老。那出生了，为什么会出生？因为他有有知，也就是他生命形成了。怎么形成这个生命呢？他就往回推，他就想到哦，那是来自于爱取，由于爱取而造就了生命，由于爱取而形成种种的业，所以会有生命。那爱取又是从何来的呢？爱取两者当中，取是来自于爱的。那爱又怎么来呢？爱来自于受，来自于感受。感受怎么来的呢？来自于触，触又是怎么来的呢？来自于六入，六入又怎么来的呢？来自于名色，名色从何而来呢？从视而来，视怎么来的呢？从行而来，行怎么来的呢？来自于无明。他这样子一路推导回去以后，他发现原来我所见到的内心混乱的这个场面，最终的根源来自于无明。那无明又是来自于何处呢？就他反复的推敲以后，发现无明它没有一个根基，根本没有一个东西可以说它能够支持着无明的。所以他晓得，如果今天无明它这个不实在的东西完全去掉的话，那么后面的东西，因为无明是无自性的，所以它可以被去掉，所以最后面的相续将会不见。无明如果断掉了，那行的延续就不会就无法延续，行不延续了，事就无法延续，乃至于最后的整个心的混乱也就无法延续了。他用这个方法来断除后面所见到的痛苦的情况。